最近死亡火灾太多了，高雄竟然有一场死了5个人。跟你们分享居家一定要注意的5件事情。这5件事情如果都做到了，如果真的发生火灾，你很有可能可以全身而退。第一件，房子屋外一定要装监视器。如果有人想纵火，看到监视器就有可能会减低纵火的几率，就算是假的监视器也一样。第二件，绝对不要住在木造房屋或者铁皮屋。真的发生火灾的时候，完全没有办法阻止火跟烟的侵袭，躲在屋内绝对只有死路一条。第三件，家里一定要装住宅用火灾警报器。火灾发生第一时间，你可以知道，可以有时间应变。第四件，家里一定要有区划完整的房间，不管是 R7 材质或者是砖造，这样的房间加上木门或铁门以及对外窗，就算是完整的区划，躲在里面算是相对安全的。第5点，做到关门、开窗以及报案，剩下的就是等待，就看你平常有没有在做善事。有任何问题，底下留言。